大家好，我是小夏。我现在准备去药房，因为我咳嗽有很多天了。之前去药房买过2瓶咳嗽水，喝效果都不怎么好，所以呢，我想重新去买其他的试一下。一到晚上就是咳嗽啊，特别难受，也影响睡眠嘛。我想重新去挑选别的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咳嗽治好，或者是有没有朋友们就是有一些好一点的咳嗽水推荐给我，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，给我推荐一款效果比较好一点的。因为我已经喝了2瓶都没有效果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走。有没有咳嗽水？大人吃饭呀？我喝啊。太难了。拿一些好一点的呀。收吧，收吧，收晒佢啊！这个好不好？好。看一下啊。这个怎么吃的？收晒佢啦。1日3次，每一次2個3次。因为我已经喝了其他款的，喝了2瓶都没有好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得特别难受。有没有吃那个甜的？没有啊。飞机呢？找了。找到了。刚喝的咳嗽的很厉害的。它那个就是甜的喽。这个是甜的吗？千蚊找翻錢俾我咯。好吧，那就拿这个。有冇袋呀？刚刚去药房，店员给我推荐了这一款的咳嗽水，他说这一款的咳嗽水效果特别好，我也是第一次买，不知道效果怎么样，今晚就试一下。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啦，喜欢视频可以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